大家好，我是 PFI， 好久不见，各位，来吧，我们今天在我们的 Brotato， 那今天要做什么呢？我自己是很想要给他看一下传说中的铁砧这个东西到底会多恶心。其实主要是看防御啦，之前就想说把防御点到满到底会多夸张。我们上一支影片呢，基本上防御是已经到很夸张的地步了，但是还没有到更恶心。而这个铁砧呢，我们可以看到随机升级武器，然后呢，如果没有武器可以升级的话呢，可以获得加二的盔甲，这个数值有一点点夸张。拿到它的话，我相信这个游戏基本上就已经是毕业了，没有错。那如果今天我靠 mod 拿出很多的话，会有多恶心呢？来吧，我们来看一下。首先呢，我们还是拿骑士啊。那有人说骑士的话是不是要用盾呢？其实骑士不是用盾的，因为它本身是靠防御的，所以我们这个时候如果拿盾的话其实可以，因为他盾的话防御就变高，可当近距离伤害就浪费掉，我觉得有点可惜。所以这个时候呢，我还是给他拿我们的剑好了。不要，不然换一个好了，换个铁锤。虽然攻速慢一点，但是我相信到时候一发下去很像会有一点痛就对了，但是没关系，我们就直接给他上吧，难度5上去，然后我们该开的呢全部都给他打开，除了这个换血的地方没有换而已。那我们就走吧。我先把它关掉了，等一下。哎呦，运气还不错。然后一样啊，我都是三倍怪物啊。如果是有玩 mod 的情况的话，一发下，现在其实伤害蛮不错哎，初期就40滴哎。哇，这个武器有点强哎，只不过很像有点硬，很像有点小硬小硬小硬。敲一下40 ，OK， 好， 89块，因为我三倍嘛，所以才那么夸张。好了，一开始的话，我们还是先来一点点运气好了，运气真的很重要。虽然会减近距离伤害啦，不过没关系，我们有 Coda 给他减。这边应该看到吧？对，那我们要选什么呢？我还要选盔甲吗？好吧，选一下，反正我们这一局都要防御了嘛，对不对？我们防御到底。回避要吗？工程学暴率，好吧，其实没关系，这些都无所谓了。那这边又先不要，我们先把武器选完，先把武器选完。先买这个，先上锁。哇，这好贵哦，因为它是不能拿一级武器，对啊，一开始就要买到这么贵啊。然后盾牌不要，又是两个盔甲，没关系，先不要存。先不要保存，我希望等一下武器再多一点点。来，走吧！他现在说的是一个又硬又痛的狂战士，基本上就是一个怕痛的。我希望有没有机会到100%这件事情，防御到100%是不是就间接的是无敌？我们那时候是到98%啦，对，98%，我有点是想要100%啊，这样的话标题会比较好写，不然的话我觉得我没有写100%又到100%的话，我觉得会有点过分。但是我也不知道我最后的标题会不会写100%。然后我们现在防御很像没有很够，我们防御只有来到32%而已，可是101块还可以。我们现在又拿到一个了，来再多一点点好了，我觉得现在有点少，我们的运气再给它高一些。前面我们还是要活下去的，一点点的危机感，让这个游戏更好玩。盔甲伤害、盔甲速度52块，哇操，先不要好了，等一下会选到很多。我们先把这个，它不可能同时出现两把武器，对不对？好吧，那就这样子啊，走吧。哇，这是这个角色一开始蛮痛苦的地方，哇，这个锤子好痛哦，天哪！而且它击退又超，它有击退吗？哦，击退25，那其实这个武器还蛮不错用的嘛，看似很废。但确实很像有点料，有一点东西，有一点东西。可是我觉得有一点快要小危险，咬一下两滴。我们防御很高没有错，可是这攻速确实有点偏慢。我该不，不是，第三波开 mod 不是吧？等我一下，等我一下。好，我们现在回到第三波，我的锤子少一点，但是我们东西是跟刚刚一模一样的。那为什么我会死掉？我不懂，我刚死是死在哪里？我的防御32是因为怪物太多，然后攻速太慢吗？我觉得应该是这个原因没错，因为我的伤害其实很痛，对，很痛，但是攻速慢很像有点问题。虽然说我现在开 mod， 但是这个情况下跟没有 mod 是一样的，你知道吗？我现在选的还是幸运，所以代表说我的伤害反而还比正常玩还要来得低，还要来得低。虽然我前面钱多了一些，没错。好了，还行，还过得去。然后墙上就给我四个耶，这个状况还可以。可是如果再不给我好的话，我觉得会出事。等我一下，我觉得我要先来一点铁砧，不然的话绝对会出事。先直接来给他升三个好了，这样的话我的防御会比较高一些些。那我们直接来个运气，这个时候会有防御吗？来最大 HP 高一点点，因为我现在一直会被撞到。我现在174块，运气攻速啦。我这个武器加攻速应该会非常非常的香，盔甲，然后盔甲，盔甲，这盔甲是还能选的吗？再选下去我就一直选盔甲就好了，你知道吗？最大 HP， 好，这个要上锁吗？先不要上锁了。来，我们已经升三个东西可以升级，从蓝色升一个，这个升两个，所以拿越多的话就可以一次升越多。我们现在还没有办法升到我们的防御，我们光拿这个的话，我们的速度会下降，盔甲会上升，伤害会加15%。这个武器还蛮恶心的，老实说，这武器有点神器的感觉。
只是它速度有点慢，哎、欸，速度有点慢。对，说到速度，其实速度也还没有完嘛，对不对？这个游戏还有很多东西没有玩，虽然说我发现它更新真的是有点慢。对，现在双更，我现在这个游戏开播到现在，开完到现在好像只更新过两次，对不对？两次。希望还有新的角色可以再来给他看一下。哎、欸，对，我还是蛮希望的啦。好啦，一样，我们就继续给他看下去吧。我们的防御现在是44%，老实说，我觉得没有很优。哎、欸，真的有点小危险，小危险。哦，这个子弹真的是，哎，我的回避也不够，但是时间已经到了，有这么快吗？第四波我是不是有开那个？我等一下来看一下，我等一下看一下。来，我们的先不要好了，我觉得我要自己先活下去，先把铁弹选一选。我是不是有开到？哎、欸，没有啊，剩一乘一而已。挡住了，真与一成一样。哎、欸，奇怪，好啦，没关系，那我们就来吧。近距离伤害加四，然后收获结算运气，收获结算补一下。然后沉重的铁锤，这个先不想选它，回避。好，这个不想选。再来10块钱，小刀盔甲速度，我不要再慢了，我不想那么慢。盔甲减3%伤害可以，又是扳手，我还差一根呢。盔甲减3%伤害可以。哎、欸，好烦哦、喔。好，哎、欸，盔甲减3%伤害，好，来吧。第四五波，我觉得他已经无敌了、欸。我们现在的伤害是 1.34 秒，然后一发是 160D。欸，他这角色已经无敌了，真的。除了攻速偏慢以外，哇，好夸张哦！他的击退有 40%、欸，我是不是看到隐藏的神器了？等一下，跟防御没有关系、欸。我觉得这个武器本身就有点夸张了。这个武器的强度，虽然说我现在攻击是加 38， 防御是21啦，可是这感觉还在正常范围啊。只不过是第五波就到达这个状况而已啊。只是他攻速真的有点慢，这个可能要攻速补正一下，不然的话可能会被慢死。哎、欸，我现在看起来就是快要被慢死的样子，怪物不断的过来，然后我打的也很慢，移动的也很慢。哦，隐藏版神器，只是攻速偏慢，但是一拳下去，这一棒下去，你可能会死，真的会死。好啦，差不多了，我们运气还没好啦，但是我想要先再活下去一点点，速度补一点点，然后我们的回避再补一点点，盔甲再上去一些。哎、欸，我这样防御越高，攻击就越痛，顺便就要变成攻击力最高的玩法了，你知道吗？盔甲，然后这个没有选，这个不用，这个不用。武器盔甲，盔甲，盔甲，到时候我盔甲可以到多高？然后这个也不用了，等一下就要升满了，一次可以升11等，到时候我们的防御应该就直接飙上去，已经到55了。哇，那角色好快就成型哦。我其实没有那么快成型，哎，没有想到那么快成型，可是已经要结束了，真的。我们现在防御是79%，的话已经是4倍，可是说4倍啊，我现在血量25滴，怪物咬我也才1滴，这个哇啊啊啊1滴，所以好了，很恶心，哎、欸，确实非常非常恶心，可是还没有到100%，还没有到100%，可是大概也知道啊，它100%的话应该会是1滴，只不过就想要看到这个数字呈现100%的样子，到底有多么多么的夸张。我现在是11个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我现在武器如果升满的话，每一秒每一回合会加22点的防御。虽然说我觉得防御到最后会变得没有用，会变成攻击啊。对，我们现在攻击就等于是无限的嘛，对不对？无限增加，每一秒每一点攻击，防御会增加2点近战，所以22点的话加44点攻击，我们到时候一发下去，应该就可以直接把王给敲死了。好了，我们再减一点点了，我们把我们的运气再高一些些，运气再给他来一点点。好，那就这样就好，差不多了，运气已经来到270了，再加上20，哎，1000倍吧，所以是2700，27000，27000的运气应该也够了。防御不是，那速度高一点点。盔甲，盔甲，这个先不要，因为我一直受伤。盔甲好，再来，前面先买一点，站着不动，不用，哎，武器也不用买了，直接来到82了，进去。哎，我是一口气玩了两个东西啊，反正之后还有东西可以玩，还有东西，还是有东西，至少我发现这个游戏观看还是 OK 了，还活得下去了。好，来吧，这边已经没了，来50。50秒的时间，我们现在敲一棒是来到239，可是距离击退是一样啊。击退我们那时候玩那个和平主义者的时候玩过了。总而言之呢，他就可以直接推到非常非常远的地方。我们防御呢现在是来到85%了，现在是88点的防御，然后162点的近战，敲一下293滴，谁能扛得住？可是这样硬要讲的话，伤害最高的结果还是节约家、欸，因为节约家那一发钱太多了。对，他钱完全就是坏掉的状况，完全不用玩，真的真的，他到后面是几亿几亿的在跳、欸，这感觉应该是到不了，对吧、啊？那个是倍率的，这个再怎么样都是等差，那个是等比，等比跟等差，然后20轮下去，那完全没办法比，完全没办法比，而且那个等比下去都是几倍几倍在跳，顶多也是加多少多少而已，对吧、啊？所以伤害最高的话，应该终究是咱们的节约家。目前这样看起来，好啦，这样升满啦，没什么好看的。而且铁站在最下面，其实在滑超快的，不用那边找来找去。工程学回避加三，
欸，我觉得无敌嘞，老实说。我这边还需要买下去吗？再补一下好了，再补一下。回避也快补完了，回避补完我们就结束这一切。欸，这个不用买了。然后这个回避还没补完，回避越来越少，怎么会这样？工程血，我刚选的工程血，不过没有关系。好，欸，结束了，57%，来吧，我们稍微的把游戏给它加速一下，0.5倍就好了，不然的话已经无敌了啦。我现在要的话呢，就是咱们的铁砧再更夸张一点点，可是我觉得这样就够了。我们就看看它能到多恶心。我们现在总共是17个铁砧，代表每一次盔甲呢会加34，加34的话呢，就代表我们的力量会加到60几每一回合。而且等一下呢还只会更高。哎，我们就来给他看看吧。血量我觉得应该也不用加了，我38滴对他们而言应该已经是无限了，真的。其实也没到无限啊，38滴而已，对他们而言就是38滴，因为我再高他们就是只打一滴，所以我等一下可能还是要补一下血量。对，还是要补一下血量。我的回避那些都没有欸，老实说。不是，我的回血跟吸血都没有啊。算是让一下。他们只要能够连续打我39下，我就可以获胜。欸，我就可以，我就会爆掉，我就会爆掉。但是我觉得蛮难的。对，我觉得应该是做不到，应该是做不到。45。太高了。这连大型怪一发都，我是换错只啦。这只配这个武器我觉得有点过分欸。好 ,649 块来，没关系，直接给他选上去 ,1,2,3,4,5,6,7,8, 然后回避最后一发，然后如果可以的话，哎，暴击几率好啦，也可以。那我还要买吗？这再买下去有点过分咧。对啊，再买下去就只是让防御更高，可是我也只是边讲的，然后又继续买下去，很像也停不下来。哎，盔甲，我怎么一直给我出现那个？我明明就没有买，没有买的话为什么要给我出现？好，走吧，第九波我们买到第十波就好了，买到第十波 ,580 滴一发。然后我们尝一下多少 ?216, 我们的防御现在是来到 94, 我们的回避什么时候来到 90 啊？我刚刚做了什么东西吗？让我的回避变那么那么的高。580。而且这个游戏有进入 Steam 里面的年度最佳游戏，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投票。对啊，好像可以投一个还两个，我有投吸血鬼幸运者。对，吸血鬼幸运者。这个游戏它好像没有投出来，我是在那个页面上看到，我没有特别去投。如果有的话，我应该也会选。如果他是选两个的话，好，来吧。如果他是选多个的话，122防御，好，继续了，继续选下去就对了。那我有500多块，好吧。我们买完这一次，我们等一下就都不买了，就都不买了。再选下去，我觉得已经没有任何意义了。我不想速度再扣下去，顶多就是选一下有没有什么特别的东西而已。然后这个盔甲防御现在是来到200多，其实我一直在选工程学，好，这个选起来，然后我们把我要选的是。这是 Buster， 这个是那个这样的，先关起来，然后全中 ，OK， 好，就这样，来走吧，第十波，防御95%，304，还是95%，其实没有到很高，对，还是一般般，还是一般般，这个叫我标题应该在讲什么？怕痛的我，把防御点到了无限，把伤害降到零，而且我的血量才26滴而已，我刚都没有补我的血量，说要补我的血量，结果我的血量还是越来越少。而且我血量还是负的，可是啊，因为怪物多啦，怪物多的关系，所以很容易就掉那个彩虹宝箱啊。掉彩虹宝箱的话，我就很容易会补血，对吧？彩虹宝箱也是一个毒血的东西。好，再上190，运气回避也不用选了。那这个来看一下有什么新的特别的东西吧。缓速机器人没有嘞，就算没钱了。一半的时间有那么短吗？96%。我们防御呢，现在是来到348，近战伤害呢是745滴，这一棒下去，差点打出结局，921滴，哈哈哈哈，怪物已经死不了了，我的回避是96%，可是也没有用了，对吧？终究只能到60%而已，还是说这个版本他有给他啊？对啦，其实我有回避的关系啦，所以我血量才不会扣那么夸张。其实我是不是应该也可以顺便选个范围，顺便来看一下啊？对啊，选范围不就变雷神之锤了吗？之后再说，来吧，我们现在262数值，然后范围30，刚说完而已，你就给我暴击几率加回避减15%范围，先不要，有没有范围可以选？近战、盔甲、伤害、范围、数目、收获结算不要，工程学不要，哎、欸，真的没有嘞、欸，玻璃大炮哎、欸，其实可以啊，选一下，哎、欸，可是可以减盔甲，算了没关系，现在458、97，哎、欸，还是一样，还是刚96。现在97的话，就是血量是只会达到3%嘛，所以正常来讲应该是30倍。可是你看，其实不管怎么样啊，它终究只有一滴，对，终究只会扣一滴，所以再高下去，哎、欸，确实啊，它的效益就没有那么高了，对吧？效益就没有那么高。
因为它有最终伤害，最低伤害一滴。可是如果最低伤害是零滴的话，可能还有意义啦，对吧？那就要继续再吸一分下去，四个、五个，好啦，结束了啦，结束了啦。来，我现在选几个了？我已经不知道了，有没有回避？血量，血量，然后给我一个这个。我们现在是来到45个，每一回合呢可以加90点的盔甲。现在13波，我们还有7波的时间。其实这时候你就说，为什么你不就时间长一点可以加最多波吗？可是这个游戏它的这个 mod 可以调到太长了。调太长的话，我就直接一局打两个小时，我们是不是可以调到无限？所以我们就短短的就好了，我就短短的就已经很能感受出来这个角色的无敌了，无耻。然后我加了25%的伤害，现在伤害来到34%，我们敲一下呢是1580滴，我加了一点点血量，再加上我们60%的回避，很像已经永远死不了了，永永远远。好，结束，又是五个，好像差不多都是五个，差不多都是五个。所以我们现在回避是可以965%素材，速度补一点点，减一点点范围，没有范围可以选，有没有？运气好，近战伤害、速度、运气、范围伤害，我不要范围，我不要范围伤害，我要是刚刚那个算了算了算了，没啥，来走吧。我其实范围也没有加到很多啊，范围、速度、范围，范围伤害有了。范围16而已，16而已，其实还好。它原本伤害是来到175，所以加16没有很多啦。而怪物速度本来就这么慢嘛，对，这只本来就很慢。1854，我的防御呢已经来到98%了，这应该已经超越我那时候是几个、几个地雷啊？301个地雷嘛，600多的防御，我现在645，所以我们等一下防御呢应该是有机会破千了吧。绝对了，绝对了，怎么可能不破千？一局加90，现在600多，刚刚还没加到更多。这边有个树，我还是要先打树一下。哎呀，三个才三个而已，这时间怎么那么短？我这样自己在那边调短，自己在那边说时间怎么那么短？好，贯射物盔甲，再弄运气工程学伤害。好，其实我现在加伤害的话会变超强，超强，超强。好，结束。我们现在是每升一等加106的防御，不是每升一等，每一关。来，我们来看一下，我们现在1493，敲一棒下去的话是2005滴。我们来看一下，一棒下去，哇，血量还蛮多的，他血量有破万哎，哇，所以正常情况下他血量有万哦，哇，这个游戏也蛮恶心的，对吧？我们那么一点点的伤害要打到破万的血量，而且还那么搞事，旁边怪物还那么多，真的不愧是。当初吸血鬼幸存者的一个劲敌，2055，我们现在已经五个了。好，刚打王掉有了六个，哎，有补了一些些回来，补了一些些回来，六个来，六个的话代表每一回合加12了，对，它就是等差级数了。范围，这个好啦，没什么差。然后经验值范围，范围先锁一下。第16波，30秒时间，来走吧。其实我觉得30秒还可以啦。前十秒正常，前十回合我们正常，然后后十回合30秒，好像蛮快的，好像蛮适合 mod 的这样子玩法，因为到后面基本上我就已经坏掉了嘛，坏掉的时候好像就已经没有必要了，我没有必要把 mod 玩到极限，因为就差不多，差不多，只有五个还不够，拜托，有没有机会？有没有机会？打个树，打个树，树还蛮重要的。其实这时候如果时间那么短的话，速度就应该变得蛮 OK， 2451滴。我们的防御刚刚还没看我们的防御，现在是871。我们现在防御是加了756，这边可以写哦。756，生命窃取这个都不用，近距离伤，我应该要选的是伤害啊。啊，算了，都可以，都可以。来吧，还有没有范围加20%范围？有啦，我再尽量的加范围，意思意思的加一下。暴击几率没有范围。暴击没有，有范围。好，我们现在加多少？每一回合可以加到132。现在防御是1099%了，99%了。我们现在敲一下是2200多滴，大概七棒吧，六到七棒它就死掉。棒，好，结束。下面一位，20回合。突然觉得我有这个时候有 mod 加速还不错。如果没有 mod 加速的话，我后面会觉得说干我到底在干嘛。现在有 mod 加速的话，其实最后的30秒我还蛮珍惜的。对，就是一关一关很快就过去了。我们的防御现在99%，有没有机会突破到100%呢？我们现在总共有8个，来走吧，1234567，我们到时候还可以玩其他的东西，你知道吗？8，好，攻击速度15%，然后是范围再上一点点。
哇，哎、欸，刚刚是不是范围？我是又错过一个范围。树木蛇哦，全部范围加五十趴，好、啊，就你了。刚刚你有听到吧？对不对？来加五十范围，我现在范围多少？原本175，现在是221，再加上去的话，其实也没有加倍，但范围还蛮近。我们来看一下范围，有很远吗？有一点点。我很像看到一个很好玩的地方，我们之后很像可以玩独臂，然后玩这个武器，然后再把范围选到低，然后攻速也选到满。我觉得应该会看到一个很神奇的东西，索尔，14，敲一棒3000，怪物已经不是问题了。对吧？在没有任何回避跟吸血的情况下，没有回避，没有回血，也没有吸血，我们还是可以扛得住。哎，那为什么？对啊，那其实我只要这样点就啊，没有啊，因为盔甲太痛了啦，回避太那个盔甲太硬了啦，所以才导致这样子。我们好像终究就是99趴、欸，应该是上不去了。来，拾取范围不用选，这个不用。工程学盔甲好像没必要了。收获结算减8趴伤害，哦，现在减8趴伤害对我来说超凶的、欸。凶暴、欸、你知道吗 ？HP 再生，哎、欸，我刚选的是运气对不对？19波，最后一波，我们等一下来看看那两只王可以扛多久。好了，3000多滴，我应该是不用做任何动作啦。然后血量呢，还是九，不是防御呢，还是给他99趴。哎、欸，那个角色成型太快了，这个铁砧真的是太恶心了。我现在选几个啊？我现在选了181个而已。老实说，没有选很多，对，没有很多，没有很多，就一般般。大概我觉得这个游戏至少我可能只要一个。你只要越早选到，你这个游戏基本上要破关了。他两个能力太恶心了，你能够升级又能升防御，完全没有任何的弱点。这个武器不选，太吃亏了，真的。如果玩这个游戏的话，好啦，一样，最后吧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我们现在防御是来到1312嘛，对不对？1312，1492，90个，结束啊！不行，他成型太快了，他成型真的太快，太快，太快了。啊，有没有东西？没有。伤害范围爆炸没有、欸？这个还不错，到现在还没有认真过玩过这个。然后是没有了，好啦，既然都这样子了，我们再做一点点，我们把王多一些了。王可以这样子哦、喔，我们怪物少一点，怪物少一点。怪物一倍就好，好，那我们走最后一关了嘛，对不对？应该没什么差吧？这个 mod 应该是死不了了吧？100只王，然后这边两倍王嘛，所以应该是200只王。把王，哎、欸，我靠，我的血量，不行，这声音有点少，声音有点少，我还是要把他赶快打死。哎、欸，我觉得我会死、欸，哎、欸，我觉得我会出事，我觉得我会出事。行不行？行不行？行不行？我觉得会吵，会吵，会吵，会吵。我不知道你们听不听得到，因为那声音有一面其实开很小声，结果他们那边叫的声音，整个我都听得到，就代表说你知道他们王躲起来一起来的声音有多恶心了，你知道吗？还行啊，我们光靠防御就可以了，完全不用吸血，不用回避，只要有防御跟血量，防御跟回避60%就完全足够，完全足够。可是我们是。啊，时间到了，我刚刚忘记把时间调回来。对啦，哦，对啦，想说应该是不会死的才对。有欸，哦，对，现在还有血这个东西了，对不对？这把武器在最后一波敌袭中造成了40万，有那么多吗？啊，因为它范围啦，敲一下，我现在3400多滴，我只要敲100下就可以了。可是冷却是1点多欸，我刚才有30秒欸，我30秒每一下都在敲，顶多敲10万滴而已啊，这敲了40万啊，没有，因为怪物还会混在一起，那还好。还好还好，标准标准，好啦 ,90, 欸，跟这游戏的极限应该就是99了，应该是 99, 没有办法再高了。我们那时候600多是98了嘛，对不对？现在1400多99了嘛，对吧？应该是极限啦，再高的话就真的是没意义了。只不过因为选这只角色的关系啦，所以我们的近战又变成2000多，这应该是我目前拍过最轻松的一只。对，连前面除了前面爆掉以外，它前面一跟一般一样，然后只要选了这个之后呢，就完完全全不一样。90个铁砧，OK， 好啦，今天的影片就给大家到这里啦。如果什么想看的话呢，可以在下面留言一下，或者有什么特别的 mod 可以来给我下面分享一下，我可以下载来玩一下。虽然说我最近都爱玩这个 Random Box， 哎、欸，是吗？我有点忘记了的这个 mod， 但是我还是蛮想玩其他的 mod 这样子。OK， 好啦，今天的影片就给大家到这里，我是 PFY， 我们就下次影片再见了，3、2、1，拜拜。